责人，而少这个网路诈骗的受害人数呢，已经达到了1012位。每年4月28日呢，是全国家福的儿童保护日啊。今年呢，我们特别把主题摆在杜绝啊儿少的网路诈骗。家福中心呢，愿意成立一个儿少防止网络诈骗的宣导团队，啊，希望能够到各个学校，啊，加强宣导。去年的时阵，全国有2903件的这个儿少网络性剥削的相关的案件，在咱凤林县大概有73件。所以为因为这个性影像的这一个拍摄、制作、散播，哈，其实对咱这个儿少跟伊的家庭影响非常大。而且我们的家长、师长，哈，那包括我们所有各个局处啊，包括社会处的、警察局，然后还有我们的教育处，我们都要做这方面的宣导，让未成年的少年哈都能够知道哈，怎么样分辨是非真假，哈，啊，让我们确保我们在整个成长的过程当中不要受骗。重要的就是不要提供个资也不要去汇钱给陌生人。希望今天透过这个记者会能够让更多的青少年知道说这个网络的险恶。